大家好，今天我们将通过了解 HESA 的原则和 HESA 试用企业的变化实例，来详细了解 HESA 的实际运营方法。HESA 是分析食品原料及生产过程中存在的生物、化学、物理危害要素，进行科学性分析，并切断危害要素的残存、污染原因，为消费者提供安全卫生的食品的系统，也是提前预防危害的预防性食品安全管理体系。HESA 所使用的是七大原则、十二阶段的体系化的运用方式。七大原则、十二阶段指包括五个准备阶段和七个主阶段原则在内的十二阶段流程，是构成 HESA 的整体管理体系的过程。那么，从现在开始，我们来了解一下 HESA 的七大原则、十二阶段中必须要掌握的事项吧。HESA 计划的第一准备阶段为企业组建主导 HESA 计划的 HESA 专单小组。HESA 小组负责 HESA 系统运营的整体业务，包括开发先决条件程序、开发及验证 HESA 系统、改善及运营系统，与其他团队开展业务合作，筹划 HESA 系统发展方案等。最高经营者的执行意志是决定 HESA 是否能够成功运营的关键，因此组建 HESA 专单小组时，无论是何种形态，最高经营者最好能够参与其中，并促成企业内部核心成员成为组员。一般来说， HESA 小组的组长最好由企业最高责任人或厂长来担任，组员则最好由生产加工责任人、设施设备的责任人或者保管储藏等物流责任人、食品卫生相关品质管理责任人或员工保健管理责任人、教育培训的人士责任人等组成。监控责任人则指定相关工序的现场从业人员担任，以便于管理。 HESA 小组的成员需按照规定接受 HESA 教育，并拥有一定程度的专业性。开发 HESA 计划的组员需拥有对作业工序中所使用的设施设备以及技术、实际作业情况、卫生、品质保障及工序特性的详细知识及丰富经验，不然很可能制定出不符合现场情况的标准。此外，还要对 HESA 小组的组织结构和人员构成、组员的责任与权限、换届时组员和小组的具体交接方法等进行文件化和管理。第二阶段和第三阶段为制定产品说明书和确认相关产品的用途。产品说明书将用于确认与产品相关的危害要素和评估危害要素的风险，同时也是设置产品关键控制点和界限标准的重要资料。产品说明书需包含产品名、产品类型及性状、产品生产日期、编写人及编写日期、原料配方比例及生产方法、生产单位、原料的规格、保管及流通注意事项、产品用途及流通期限、包装方法及材质、标记事项等其他所需的事项。企业应根据自身实际情况制定产品说明书。产品说明书最好按照每种产品制作、如食品的工序等特性类似或相同，可捆绑为同一类型，则可按产品种类进行制作。产品用途确认是为最终用户和消费者准备的，生产若是消费者食品更需注意。一般来说，产品说明书的形态如下，企业可根据自身的实际情况制作产品说明书。
第四个准备阶段为 Hesa 小组制定包括从原料入库到成品下线的所有工序的工程流程图，并记载各工序的主要加工条件。这时最好以表格的形式整理各工序的加工方法，一目了然。商展车间平面图是反映了各个商展车间特性的标记，有商展车间名称、区域名称等的图纸。以此平面图为基础，可以掌握工作人员、物流、排水、通风等有关的交叉污染可能性和制定预防方案。这样的工程流程图和平面图有助于掌握从原料入库到成品出库的所有工序的危害要素及交叉污染、二次污染、增值等潜在的风险。第五个准备阶段为验证工序流程图和平面图是否与实际情况一致。HESA 小组需实地考察和确认工程流程图和平面图是否与实际情况相符。制作工程流程图和平面图的目的在于寻找各工序及生产车间内潜在的危害要素，因此其准确性非常重要。如果现场验证的结果与制作图表有出入，则必须修改相关工序流程图和平面图。准确的工序流程图和生产车间平面图完成以后， HESA 计划的执行准备也就全部完成了。开发 HESA 管理计划的第一个原则是危害要素分析。危害要素分析由 HESA 小组执行。按照从产品说明书上掌握到的原料和从工序流程图上掌握到的工序阶段进行。通过此过程掌握各种原料及工序阶段的潜在危害要素，制作目录，掌握和计数各种危害要素的流入途径的管控方法，并考虑流入途径和控制手段等因素对危害要素的发生可能性和严重性进行风险评估。危害要素分析的第一阶段为掌握各种原料、工序的生物、化学、物理危害要素和发生原因，并进行目录化。执行方法包括查找与企业工序相关的文件，或通过实地考察、开展原料检验、现场分析等。危害要素分析的第二阶段为对掌握到的潜在危害要素进行严重性评估，评估范围包括导出的生物、化学、物理危害要素的现象、发生频率及发生可能性等。发生可能性标准可以以针对各种原料、工序危害要素的实际生产线上实施的现场试验统计资料或周边环境试验资料等为基础来制定。相应标准应该是绝对标准而非相对标准。危害要素分析的下一个阶段为将掌握到的潜在危害要素发生原因和各种危害要素控制在安全范围之内或完全消除，或寻找到能使危害水平降低至允许范围之内的预防措施。这些预防措施可能不止一种，一种预防措施也有可能同时控制多种危害要素。预防措施只记载在房前作业状况下能够实施的措施。最后是将之前分析的危害要素进行目录化后彻底管理，掌握到的危害要素信息再对 HESA 计划进行二次评价，脱离界限标准，设置纠正措施方法，探索无法预测的危害要素发生时的对策时都可活用。如危害要素分析不准确，则很难树立有效的 HESA 计划，因此危害要素分析是需要彻底执行的重要环节。HESA 的第二个原则是决定关键控制点。
关键控制点指按照食品安全管理认证标准预防控制食品的危害要素，或将其降至允许范围之内，以确保相关食品的安全性的重要阶段、过程或工序。在食品的生产工序中，能够成为关键控制点的事例如下所示。但是即使是相同的食品，如果生产设备等作业环境不同，其关键控制点也会有变化。决定关键控制点的最好方法是利用关键控制点决定图。决定图以第一阶段危害要素分级中所选择的重要危害为主制成，将危害要素带入关键控制点决定图，即可制成关键控制点决定表。HESA 的第三个原则是设置关键控制点界限标准。我们刚才了解了关键控制点界限标准是什么呢？界限标准时将关键控制点的危害要素控制在允许范围之内的过程中的判断标准或标准值，即对关键控制点中需要管控的生物、化学、物理危害要素进行预防、去除，或将其减少至允许范围之内的最大值或最小值。界限标准需根据保障安全性的科学依据为基础设置。界限标准必须是能够在现场通过肉眼观察或简单的测量来确认的数值或特定的指标。决定界限标准时，可考虑法律要求条件或论文，与食品相关的专业书籍、专家意见、生产工序的基础资料等多种条件。举例来说，产品加热时的中心部分最低温度、冷却至特定温度所需的最短时间，产品中发现的金属碎片的大小等，都是界限标准的设置对象。界限标准需按照如下流程设置：首先，确认食品的法律标准和规格，若无相关法律标准，则自行设置标准，然后保管设置标准所依据的基础资料。第四个原则是建立有效管理关键控制点的监控体系。监控是指通过工作人员或机械方法观察测量，以确认关键控制点的工序是否符合界限标准。监控最好具有连续性，如难以连续，则最好设置一定的管理周期进行管控。监控责任人应接受充足的技术教育培训，以确保其能够正确执行对关键控制点的监控。监控结果应该由具备采取纠正措施所需知识和经验之人来管理。为此，监控责任人应接受充足的技术教育培训，以确保其能够正确执行对关键控制点的监控。而且监控结果记录最好避免是否合格、不合格等表达方式，而记录实际的监控数值。监控体系应按照如下顺序进行设置：监控方法最好符合现场从业人员的能力，最好是能够简单快速的实施且具有一定周期性的方法。HESA 的根本性目的在于提前掌握和纠正可能会危害食品安全的要素，因此要提前掌握出现不好的状况时应该采取的纠正措施和方法，并做出快速的应对。使用如下清单法能够快速寻找到纠正措施。一般来说，实施的纠正措施事项包括恢复工序状态、针对脱离界限标准而受到影响的食品的措施、查明原因以及预防再度发生的措施，
HESA 计划的修改等等。实施纠正措施后，应确认如下事项，以掌握相关措施的时效性。验证是指确认 HESA 管理计划等是否制定正确，维护管理是否顺畅的阶段。此时大部分从有效性和执行性方面分类进行验证。有效性验证指确认分析危害要素，决定关键控制点，制定界限标准等 HESA 的管理计划及先决条件管理标准是否有效。此时采取成品质量检验、清洗、消毒、检验等科学方式进行验证。执行性验证指验证分析危害要素，决定关键控制点等 HESA 的管理计划及先决条件管理标准在现场的执行情况。采用查看监控记录或状态检验表等文件等方式验证管理计划的现场执行状况。验证时必须实施对 HESA 管理计划的初次执行过程及相关计划书的现场实施是否有效的最初验证，并通过验证改善解决问题后正式开始实施 HESA 管理计划。之后再按照一定的周期对 HESA 计划的有效性和执行性进行验证。此外，在发生食品问题或工序出现变更事项或新的信息时实施特别验证。HESA 的最后一个原则，第七个原则是将 HESA 体系文件化，保持记录的程序。保持记录是 HESA 体系的必备要素，没有记录的 HESA 体系是低效率也无依据的，因此必须要保持 HESA 运营过程中的详细记录。最好的记录方法是将所需的记录内容进行单纯化综合，考虑符合企业环境的记录起始点、场所等，开发出最简单明了的记录格式。HESA 体系运营与相关记录如下所示，这些记录是证明产品在流通前、生产车间严格遵守了 HESA 管理计划的重要资料。到现在，我们详细了解了七大原则、十二阶段。按照七大原则、十二阶段制定 HESA 管理计划，并将 HESA 计划图表化，以便记录管理。那么，现在我们看看现实中企业是如何引进 HESA 和如何变化的吧。这家是生产肉加工产品的企业，我们可以发现这个企业制定了各个产品的生产工序图。做好工序流程图可以较快地掌握工序中哪一环节可能出现交叉污染等危害要素。这是制作生产车间平面图，以管理移动间交叉污染可能性的画面。以平面图为基础，掌握在工作人员、物流、排水、通风等环节中交叉污染的发生可能性，制定预防方案。此外，制定生产车间内设备布置状况的设置布置图，能够进一步体系化地进行管控。这样的工序流程图和平面图有助于掌握从原料入库到成品出库的所有工序的危害要素及交叉污染、二次污染、增值等潜在的风险。下面是掌握可能发生危害要素的关键控制点，实施纠正措施的画面。这个企业因加工肉类使用粉碎机，使用粉碎机可能会导致金属异物混入食品，所以安装和运转能够预防异物混入的金属检测机。此外还安装了设备的使用 SOP， 细致的实施
对使用记录的管理。因为是肉类加工企业，因此原料的温度非常重要。这个企业将原料肉和产品的保管和温度管理设置为关键控制点，将温度严格控制在-2-5度的适宜范围内。这家加工火腿的企业关键控制点是产品的杀菌过程。烟熏肉的深部温度控制在75度以上，二次杀菌时的产品表面温度控制在75+-2度之内。下一家是生产饮料的企业，在饮料生产过程中的关键控制点为杀菌、过滤和洗瓶。这家企业在重要的工序中都引进了自动化系统，杀菌过程中最重要的是控制温度，未达到界限标准温度时工序会自动停止，为此安装了工作人员可随时确认的温度测量设备。在另一个关键控制点过滤工序中，为保证安全，随时查看作业前后滤网的网状态，并进行严格的记录和管理。这家企业为预防卫生间发生交叉污染，撤下了毛巾，安装了干手装置，而且为强化个人卫生准备了洗手液，在卫生间的入口外面追加安装了手部消毒机，预防卫生间门把手引起的交叉污染。这一次我们来看看更衣室，因为是个人空间，所以较难进行管理。这家企业的更衣柜上面是放置消毒服，下面是放置生活服装的，以预防交叉污染，并且对更衣柜的上端进行了鞋面处理，以便于打扫。鞋柜也是按照区分消毒靴和户外鞋的方式进行保管，以预防交叉污染。来看看连接生产车间的出入门的情况吧。每个工作区域都贴有相应区域的服装标准，以便于工作人员遵守，并且还准备了手部清洗、干燥、消毒的卫生设备，设置了能够清洗靴子底部的装置，以防靴底的异物被带入车间。最后安装了消毒脚垫，切断病菌进入生产空间的可能性。拥有体系化的进入清洁区域生产车间的卫生系统。生产食品时所使用的工具也是重要的管控对象。这家企业制作了专门保管刀具的柜子，以预防空气中的细菌和异物引起的污染，按照刀片种类进行分类保管。此外还对一线经常使用的手套、围裙、袖套等进行分类保管，以预防交叉污染。同样的，对清扫工具也按照清洁区域和普通区域分别管理，努力保持清洁区域的卫生。来看看生产车间的样子吧。生产车间内所使用的设备如果直接接触地面，可能因为地板的异物进入产品而导致卫生问题，所以这个车间的所有设备都与地面、墙面保持了一定的距离，从源头上封锁污染。物品接触地面会引起多种污染，因此在保管物品时使用能够接触地面的箱子就能轻松解决问题。此外，在设备上铺上一层保鲜膜或塑料膜等，就可以有效预防灰尘等异物累积，管理生产车间内的移动路线，减少移动引起的交叉污染也很重要。这个生产车间以不同颜色的门和胶带来区分工作人员和原料的移动路线，使用胶带就轻松地解决了移送方向与区域的区分问题。冰箱、冷冻库等温度管理装置是食品生产企业最该用心管理的对象。这家企业在每个冷藏设备上都安装了温度标准 SOP， 每个小时记录温度管理日志。在冷藏设施中堆放物品时使用夹板，以防原料直接接触地面，并且遵守先入先出的原则，详细记录日期、
甚至时间进行管理。害虫、啮齿类等也是食品卫生的大危害。为预防，很多企业都会使用捕虫灯、粘胶等防虫设施。这家企业分析和记录了害虫的捕获量，并以此为基础实施对策，并且在危害物质流入风险较大的通风口、排水管等处都安装了滤网进行管理。生产车间的灯泡破裂、碎片进入产品的话，会非常危险吧？这个生产车间安装了预防灯泡碎片四溅的外罩，来预防意外事故。根据 HESA 的标准，生产车间内需要通过肉眼来确认的作业区域亮度，至少要达到540赫兹以上。这家企业制作了亮度检验表进行管理。到现在，我们了解了 HESA 运营系统的七大原则、12阶段，和适用 HESA 程序实现安全卫生运营的多家企业。希望通过今天的课程，大家能够积极参与到 HESA 中，以优质的产品和自豪感回馈消费者。谢谢大家。